他的锦川人事柱啊，是办事很靠谱，他这批来的妖魔鬼怪未必降得住。咱耐着个儿的说，这都是小祖宗。哎，我给各位介绍一下都什么来路。说这位叫郝帅啊，长得是不赖，你看他平时吊儿郎当，不像有能耐，他其实也还行，这脑子特别灵，就是有点不自信，他还有点神经。他之前搞创业，搞的是挺无解，三次创业都完蛋了，也是挺特别。他背后有关系，这家里有产业，但他留下靠自己呀，没靠他老爹。这位叫思聪，姓高不姓王，身上优点特别多，他做人也不狂，论综合实力，这批他最强。让他干嘛他都会呀，也不帮倒忙，哎，但他有点油，这总是留一手，有时候显得城府深呢，不好交朋友。哎，这位叫蓝千亿，他喜欢争第一，这为了证明女孩子也很有能力，他东西自己办，不用您麻烦，有的事儿他自己能干，你别瞎捣乱，别总戴眼镜啊，觉得他不行。还有你那个猪蹄子，你管好行不行？最后见一位，可不敢得罪，到现在都想不通他能有工位，人是挺不错，这起早就贪黑，努力好学还善良啊，这点很可贵。他没上过大学，是专业也不会，就连复印他都费劲，这也是头一回。你说怎么猜，是不是有后台？我就听说他在这儿，是他妈让他来，他妈又是谁？你自个儿去张嘴。反正我们地位低，这提问也不配。我们锦川人事处啊，这日子有点苦，看上这些小祖宗，我经常性没谱，但我们不气馁，也不瞎胡累。我们决定学习马总，要脸都白费。哎，我们决定学习马总，要脸都白费。